上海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刘涛。大家好，我是秦海璐。我希望每年都可以来参加，然后每一年来参加的人会越来越多。盛典是别具意义的，对于我们而言，我们也希望能够创作更多的好作品。狼烟烽火何时休，成王败寇尽东流，拉去一残此心何寄，红颜旧，任凭都成心。